原标题，此人是开国上将，以英勇为著称，曾遭敌六路围攻，未丢一寸阵地。在新中国的开国将军之中，陈再道上将是比较特殊的一位将军，善于打大仗、硬仗、恶仗，多次率部担任先锋或殿后任务，常常在战局最危急的时刻发挥决定性的作用，以英勇无畏而著称。毛主席曾这样评价他：一员战将，打仗很勇敢，真不简单。陈毅元帅也曾评价陈再道将军：再道之勇。南京军区原司令袁相守志评价他：骁勇善战的指挥才能，光明磊落的人格魅力。陈再道将军是原第六届全国政协副主席，中国人民解放军铁道兵司令员，被湖北麻城人，17岁参加革命，19岁加入中国共产党，一生历经土地革命战争、25000里长征、抗日战争和解放战争，曾任红四军副军长、军长，八路军东进纵队司令员、中原野战军第二纵队司令员等职，为新中国的革命事业立下了卓越的功勋。时间回到1934年7月的一天，时任红四军11师师长的陈再道将军率部参加万源保卫战选左边战役，在四川军阀刘湘六路围攻时，他指挥红四军11师坚守玄祖殿一线阵地20余天，顽强顶住了国民党军猛烈炮火支援下的反复冲击，创造了在整个战役防守阶段未丢失一寸阵地的惊人战绩，为了粉碎敌人六路围攻立下了大功。解放之后的1955年9月，陈再道将军被授予上将军衔，荣获1级八一勋章、1级独立自由勋章、1级解放勋章。1988年，陈再道将军又荣获中国人民解放军1级红星功勋荣誉章。此外，他还是第一、二、三届国防委员会委员、中央军委委员，第五届全国人大常委会委员，中共第11届中央委员会委员，中共中央顾问委员会委员。1993年4月6日，陈再道将军因病在北京逝世，享年84岁，葬于麻城烈士陵园。其生前著有《陈再道回忆录》，为后世留下了宝贵的历史资料。陈令深返回搜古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